另外一类这个作品呢，它题材内容不一定有很强的时代感，是吧？甚至呢，可能比较超越一点，拉开距离，但比较有个性、有艺术性，这可能会沉淀下来，是吧？就可能会流传下去啊。当然，最好你说两个结合是最好，但这样的作品很少。这个新业派和现代派的诗啊，就属于后一种，是吧？比较拉开距离，是吧？比较注重个性和艺术性。当然，这里我要补充讲一个，就是说刚才说几个派别啊，其实他的这个创作啊，具体到诗人呢，具体到某一个诗人可能会有交叉啊。譬如说，1933年出现的重要的诗人张克家，是吧？原来他是新月派的，是新月派的嫡传，关系密切，跟新月派。这个他的《落韵》有一本诗集叫《落韵》，1933年出版，是30年代很重要的书货。本来他是新月派的诗人，从艺术上来说啊，他很这个接近闻一多，强调诗的本质，诗的艺术锤炼，形式上呢讲求暗示，是吧？但不同的是呢，这个他和中国新诗派就刚才念的那些诗啊，甚至和郭沫若的诗，他都不太一样，是吧？他是有节制的，就张克家他是有节制的，感情呢是经过艺术的过滤啊处理，比较含蓄的转化为艺术的形象，是吧？这注重暗示象征。我念首诗给大家看一看啊，张克家的。老马总的叫大车张个够，他横竖不说一句话，背上的压力往肉里扣，他把头沉重的垂下。这客不知道下客的命，他的泪直往心里咽。眼前飘来一道边影，他抬起头望望前面。很短的一首诗，是吧？那么这些诗啊，就写事实上是一种象征，一种暗示。暗示什么？是吧？这个暗示那种忍辱负重，又是坚毅的那种性格。当然，你也可以理解为他写的是农民那种悲苦，是吧？我们更多的说呢，他是一种忍辱负重、坚毅的性格，也是民族性格的一个形象的体现。他写一匹马，怎么？是吧？那种这个，那种把那个马呢拟人化了，是吧？所以这个是暗示了，将情感内容这个凝聚在一个形象之中，让读者呢通过这个形象啊去联想、去体味啊。这个诗呢是比较耐咀嚼的啊，咀嚼的，就讲究节奏韵律，是有韵的。刚才念是吧？另外，这个张克家有些诗啊，他确实写得很精致啊，就是有时候有些句子，你可以读过以后呢，就记下来了，就不能忘记了。譬如说他的诗《难民》，难民，难民这个诗呢，是写这个就写难民呢，在战争中，当时30年代的难民的那种悲苦的生活，颠簸流离啊，那种生活。给人的印象很深。那其中啊，像有些句子啊，像这句啊，很有名的，日头堕到了鸟巢里，太阳下山了，日头堕到了鸟巢，黄昏还没有融进归鸦的翅膀，日头坠落到鸟巢里边，黄昏还没有融进归鸦的翅膀，这个乌鸦，太阳下山了，乌鸦要回它的巢了，是吧？那么，这个黄昏到来了，这种情景啊，把这个太阳、鸟巢、黄昏，是吧？归鸦的翅膀，给人一种制造一种黄昏的那种美妙的那种景象啊。另外，张克家还有个诗集叫《罪恶的黑手》，这第二个诗集是比较好的。他的艺术上啊，他是发展了前期
新业派的那种特点，就讲求格律，讲求艺术，它非常像文艺多，形式比较严谨，题材呢当然也是比较开阔，关注现实。他是30年代啊成就比较大的诗人，解放以后张克家呢也很有作品啊，但绝大部分都是应时殷实之作，这好诗就不多了，是吧？这是一个流派，中国新诗派啊。我们讲了一下现实主义诗派，它怎么这个贴近现实，喊出时代的声音，在艺术上呢，大众化、歌谣化，是吧？也有它的新的这个拓展，但是也有它的缺点。这是一个流派啊。接下来我们讲第二个流派，后期新乐派。后期新乐派，我们一般说它的倾向是浪漫主义。基本的成员呢，一部分是前期新乐派下来的，是吧？像徐志摩、林徽因啊，但是又添了一些新的诗人，包括呢当时南京中央大学里面读书的一些人，还有北京的一些人啊，像陈梦家，还有呢卞之琳。这个诗歌流派啊，它有个主张，就是强调自我表现。强调自我表现，强调为艺术而艺术，这多少呢？这个是带有一点贵族化的气味。你看，完全不一样哈。像殷夫普、这个普风啊，这些诗人，包括张克家都是这样。他们很多呢是贴近现实，为普通的老百姓来喊出声音。但是这个新乐派啊，后期新乐派呢是一种贵族化的一个诗歌团体。他们认为诗歌啊，毕竟是一种高级的艺术，是吧？是属于诗人自己感情的寄托。为什么写诗呢？就是个人的事，是吧？因此在创作态度上啊，他是主张忠实于自己，是吧？在形式上呢，要追求艺术的个性化，是这派诗人这个他们的一个倾向啊，一种主张。在我们的教科书《中国现代文学30年》里边呢，这个列了一个引了一段呢，陈梦家1931年9月编《新乐诗派》的时候的一段序言啊，我们可以看一看，他表现了这一派的态度，他完全是为了把诗歌创作看成是个人的事，是吧？是个人情感的表达，个人这个。情诗的寄托啊，跟外边没有关系。所以显然呢，这派的诗歌主张呢，在当时啊，30年代啊，它跟刚才说的中国新诗派是对立的啊，它是比较接近于自由主义的这种态度啊，是有意啊和当时的左翼啊跟中国诗歌会唱对台戏的。那中国诗歌会。现实主义诗派强调是要喊出时代的声音，这个诗歌创作不完全个人的事，是吧？要为底层说话，要反抗，要斗争，是吧？那么新乐诗派呢，认为诗歌创作就是个人的，就是圈子的，是吧？跟外边没有关系啊。这两种观点，这两种观点呢，当然我们也现在拉开历史距离以后，我们也不好就是。做出高下之分，我们只能说中国新诗派、现实主义诗派呢，它是满足了那个时代的需求。但是新乐派呢，这些诗人呢，他们跟历史的距离，跟那个现实是保持了距离的，比较尊重艺术啊。但是他们是逃避现实，是吧？当然你也说新乐派也不完全是完全没有现实的气息，通过他的有些诗歌的创作啊作品呢，这个也可以体会到部分知识分子在当时的现实面前的那种矛盾的心境，还有种种的苦恼的那个人生的那种情绪啊，是个人的一种情绪，但是多少也能够代表一部分人的情绪。譬如说那个陈梦家的成名作就那么四句话。标题叫做《一朵野花》，我们来看看他的这个代表作《一朵野花》。
就那么四季啊，大家看看，一朵野花在荒原里开了又落了，它看见青天，看不见自己渺小，听惯了风的温柔，听惯了风的怒号，就连他自己的梦也容易忘掉。这诗是吧，写的是一朵野花，非常渺小的 野花，好像被世界忘掉了，他自己把自己也忘掉了，是吧？花开花落啊，是那么的渺小啊。其实这是一种暗示，是写一种啊情绪，这种情绪就是什么看破红尘、出世幻灭的这种情绪，也是空虚的、感伤的那种情绪。所以这种情绪啊，这个很多新结派的诗人呢是反复去抒发的啊。当然，这样的诗在当时有没有读者？当然也有读者，他跟中国新诗派那种贴近现实的诗不一样，但是这类诗歌也有读者，是吧？也有读者，因为这个不管哪个年代，人总是还有这个哀伤，有幻灭啊。流传比较久的这些诗啊，确实现在也还能读起来，还能够感动。为什么？因为这个其中的历史的内容淡化了，但它表现的某些情绪啊，它本身又能够和后人相通，所以现在我们读起来也会产生共鸣啊。还有很著名的这个徐志摩，这个时期也在继续在创作啊。我们以前已经讲过了，这个时期呢，他在很活跃的在创作啊。譬如说这个时期创作的《我不知道风是在哪一个方向吹》，这个大家很熟悉这首诗啊，《我不知道风是在哪一个方向吹》，写的那种感觉、那种情绪，是一种漂浮感，一种这个迷离感。当然呢，你可以说这个徐志摩当时写这个诗脱离现实，社会这个阶级斗争那么激烈啊，这个社会那么严酷啊，应该这个方向很明确是吧，就要这个反抗，要斗争，当然这是一个很高的要求。但是徐志摩写我不知道风是在哪样吹，虽然是个人的情感是吧，个人那种迷离、那种寂寞、那种失落、那把不住方向，还有那种无奈是吧，但是这种感情现在我们拉开历史距离以后，我们读这样的诗有时也还是会感动，因为它过滤以后啊，那种失落的追求而失望的情感啊，也是人类的很基本的一种情绪的一种表现啊。所以后期新约派它是一种浪漫主义诗派，它比较强调呢创作的主观的因素，就特别强调抒情，诗的本质是吧，尽管脱离现实，而且情调呢比较低沉，但就整个新诗的发展来说，他们还是有贡献的是吧，主要呢就在于抒情诗创作的贡献。我们知道早期啊，郭沫若对抒情诗、自由体诗的贡献是很大的是吧，这个那个刚才说的中国诗歌会，它的创作比较强调叙事，但也有一部分是抒情，但他们的抒情是比较直的是吧，比较大喊大叫的，比较直露的。但到了后期新约派这里呢，他们诗歌的抒情呢是讲求艺术的过滤啊，幻化，就是你一种情绪怎么抒发呢，不是直接的宣泄出来，不是直接的表达，而是经过某种幻化，把它化成某种意象、某种形象啊，不是有感激发，是要选择，通过选择以后把那种微妙的、复杂的、深层的那种情绪呢，经过幻化、象征、暗示表现出来，就是这种曲折的表达。这里啊，我给大家念一段这个林徽因，大家很熟悉啊。
就是梁思成的夫人，也是30年代这个非常著名的诗人，他的作品不多，是吧？但是每一首诗写的都很好，小说写的也不错。他跟那个徐志摩啊是有过恋情的，是吧？那么这恋情非常曲折，最后也没有成。但对他们这个诗歌的创作是不是有一定的影响呢？这是值得来探究的啊。下面我们这个念一首林徽因的《别丢掉》。别丢掉这一把过往的热情，现在流水似的轻轻，在幽冷的山泉底，在黑夜，在松林，叹息似的渺茫，你仍要保存着那真。一样是月明，一样是隔山灯火，满天的星只有人不见，梦似的挂起，你向黑夜要回那一句话，你仍得相信，山谷中留着有哪回音，是吧？别丢掉这个诗啊，这个光这样读一遍呢好像不太懂，但是大致的那种情绪我们是知道了。别丢掉是吧？别丢掉什么？可能是情感，那种想象，当时的恋情，是吧？比如说那个第一节，别丢掉这过往的热情，是吧？以前这个那种热情，现在流水似的轻轻，现在像流水一样，是吧？过去了，在哪里呢？在幽冷的山泉底，在黑夜，在松林。你想象啊，过去的那种感觉，过去那种恋情，现在像水一般过去了，是吧？过去以后呢？现在在哪里呢？幽冷的山泉，黑夜松林，都给人一种是吧很寂寞很冷那种感觉。这个意象啊就把那种感觉这个幻化了，是吧？过去的感情现在已经很渺茫了，是吧？所以下面有一句，叹息似的渺茫，一个人唉声叹气，叹息，对了，用叹息来表示那种渺茫，叹息似的渺茫，这个大家可以体会啊。你仍要保存那真，这好像还要，虽然是渺茫的感情过去了，是吧？但是还要力图要把它挽回，要这个保存那真啊。一样是月明，一样是隔山灯火，好像黑夜在山里边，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的体验，也看不到这个灯，也认不得路。但是有时隔山突然看到有个灯火，那种感觉，月明，这都是具象化，就把那种对过往感情呢那种感觉，把它用这些具象表达出来了。就像刚才不是说渺茫吗？叹息似的渺茫吗？但真正要保存要想象呢，它又是清晰的。你想想，这黑夜里隔山看到那个灯火，是很激动的，是吧？很真实的啊。月明，满天的星只有人不见，这里又陷入了一种迷茫，是吧？满天星斗，那种想象中的那种感觉啊，只有人不见，梦似的挂起，过去的一切都过去了，是吧？过去的人啊也已经这个分手了，离开了，就梦似的挂起，是一种渺茫，一种这个很有点悲哀啊。你向黑夜要回那句话，你啊向黑夜要回，像一种很深的，是吧？一种这个你想想，在黑夜啊，就是一种没有方向感的要回那句话，你仍得相信山谷中有那回音，那回音缠绕不弃的那种感觉，是吧？这个可以用四个字啊，叫做允去达挺。允，这个隐藏的允，曲歌曲这个曲折的曲，允去达挺，就把那种过往感情的追忆啊，通过这种幻化了的那种形象啊，曲折的表达出来。所以后期新月派啊，就致力于这样抒发过人的情怀来写抒情诗。
他们那个追求形式啊是比较严谨的，这个内容呢也含蓄，反对那种直抒胸臆，不是大喊大叫啊，直接的宣泄，这是另外一种风格。那么这种风格这种倾向呢进一步发展，就导致了这个象征主义。事实上啊，象征主义的诗歌呢是非常讲求暗示的，非常讲求那种微妙的感觉的表达的。就以前我们讲个李金发，大家已经领略过了。事实上像林徽因这个别丢掉，像刚才我们念这个诗，它也是比较接近象征派的诗。有一部分呢后来被称为现代派啊，现代派的诗人就是象征诗人，很多用象征的手法，像卞之琳啊，也是一种这个年来呢被化作新月派，庄克家原来也是新月派，但其实他们诗歌呢都有象征的意味啊。就是说我说这个意思呢，就是说有些诗人呢是跨越新月诗派浪漫主义的跟现代派象征主义，他是这个浪漫主义和象征主义两个这个领域两个方面呢，他们都跨越啊，这两个诗派的联系。